刚那边不是有拍照那个？对啊，我在录影啊。人形好小哦，从那边然后滑到我们这边，很远呢。
要进去要500块啊。哦，坐在那边看风景了是吗？还给你饮料，还给你饮料这样，坐30分钟。抓一下，你这会很冰哦。还好哎，可能天气不会很冷，我觉得还好。经过伸得进去啊，好抓！排队，来，我们排队。前面会有一个最高点，今年好像是13，下雪下太少了。咪，哦，好冰哦！不知道，我用录的。哦，手冰。哦，有种子。我突然间失忆了，怎么办，爸爸？为什么？我突然间失忆了。对了，中了。哎，看得到哎。可以拍一张耶。哦，我失忆了，太冷了，有明明就不能。下雪是吧？哦，轻蕊哦。要拔不出来。直接扛。来一个，好来哟，要用力哦，用力哦。可以。123机器人，好，小心哦。刚科的，有刚科，反正他没有用名字。
这有点硬哎。对，这边的有点硬哎。这边雪比较硬哎。这打起上应该会那个哦。对，妈咪。打起可能会痛哦。就它。好美的地方哦，真的，一生一定要来一次。太大块了哦。太弱了，不行。不要这样！哦，有，背，对哦，对哦，好。来2天到1倍。眼光。好，这么小，好 ，OK。大家好冷啊！山黑。你不是？我们从黑布上来，从台湾来到哪里？布列山。布列山。我们从黑布上来的。今天是从黑布，上次蜜月是从立山上，所以上次是立山黑布，这次叫黑布立山，我们黑布上。
沙丁鱼。